早年间，炒房曾是明星们钟爱的投资活动。事实证明，很多明星通过这种方式获得了比工资更丰厚的收益，而何笃霖就是其中之一。资深艺人何笃霖据传家财超过2亿元，20年前他投资房产，如今已是演艺圈的地产大亨。台湾知名主持人何笃霖现年57岁，近年来已有退休的想法，经常回老家哈尔滨修缮祖屋，甚至挖了游泳池，为退休生活做好准备。许多人对何笃霖仍停留在他客串《风云雄霸天下》中的印象。他在剧中饰演文丑丑，因着装与众不同，留下了深刻印象。据台媒报道，晚间将近9点，记者偶遇57岁的何笃霖外出散步。当日，何笃霖手提爱马仕包包，身穿灰色衬衫和牛仔裤，十分休闲。由于平时坚持运动，何笃霖看起来充满活力，身体也很健康。独自漫步一段时间后，何笃霖戴上口罩进入超市购物。他主要选择肉类、菠菜和富含高蛋白质的豆类食物，显示他平时对饮食很注重。由于熟悉超市环境，仅用了10几分钟，何笃霖就已经选好了食材。结账时，他拿出一个自带的塑料袋，重复使用以保护环境。付完款后，他一手提着爱马仕包，一手提着购物袋，走向豆浆店购买3明治和豆浆，然后叫了辆出租车离开。随后，何笃霖接到记者电话，称自己刚录完节目，去超市买鸡胸肉和黄瓜，是要喂家里的爱犬。至于购买的豆浆和3明治，是第二天的早餐。据悉，如今57岁的何笃霖仍是单身，与家里的爱犬相伴，过着舒适的独居生活。媒体还透露，20年前，何笃霖听从已故好友罗佩颖的建议，将资产投入房地产，如今已成为业内知名的地产大亨，身家超过2亿新台币。1965年的时候，何笃霖就出生在辽宁了，后来因为父母都在台湾做生意，所以何笃霖跟随着父母也去到了台湾发展。在台湾刚出道的时候，何笃霖是因为发行了多张专辑，从而受到了大家的关注。何笃霖从歌手转型成为了演员的时候，何笃霖所拍摄的电视剧也不少，但是毕竟何笃霖不是表演系毕业的，所以何笃霖也只是在电视剧中客串而已。在2022年的一个主持节目中，他透露了自己的退休计划。他表示每个季节都有安排，喜欢温哥华的夏天，哈尔滨的秋天，冬天会去曼谷找好友苏玲玲，其余时间会留在台湾。他还表示，等我真的退休了，还有插花、烹饪等，太多东西可以学了，一点都不无聊。何笃霖的童年是在居无定所中度过的，最艰难的时期甚至住过孤儿院。他说自己是在台北漂泊的人，为了赚钱，他进入演艺圈摸爬滚打了20余年，艺人的收入时好时坏，让他们对于金钱毫无安全感。于是稳定的房地产投资成为不少演艺人员的首选。除了众所周知的歌手费玉清是北市忠孝东路房产大亨，何笃霖也堪称东区的隐藏版投资高手。而鲜为人知的是，启发何笃霖开始努力工作赚钱的动力，竟然来自同样身为艺人的曹曦平。10几年前，何笃霖与曹曦平一起到海外作秀宣慰侨胞，两人同住一房，朝夕相处。曹曦平每天给何笃霖灌输，你以为你很红，可以每天买精品名牌，我告诉你，红也就是几年的事，现在不存钱，等你不红的时候什么都不剩的忠告。当时何笃霖还是偶像歌手，事业如日中天，但面对前辈每天的教诲，只能在一旁默默点头。何笃霖说，至今我真的很感谢曹曦平改变了我的金钱观。那次之后，他慢慢开始懂得储蓄。原本对演艺事业不是很积极的何笃霖，也开始如同拼命三郎般大量接拍工地秀、主持活动与戏剧演出，哪里有通告找他他就去，这也让他的收入一路攀升。他说自己常去排队买自助餐便当，
为了省钱，可以只拿白饭、两个青菜、一块豆腐、白饭淋卤汁，喝自助餐免费提供的汤，全部控制在50元内就打发一餐。适应得这么快，也是因为他从小就已接受环境的磨练。和赌林的父母在他小学时离异，跟着母亲的他从此过着四处流离的生活。细数起来，他搬家次数竟高达33次。何笃林多年前买了巴德路的住家后，也才慢慢找到存在的价值。他说，我常说我是在台北漂泊的外地孩子，买了房子后我才真正找到归属感。何笃林34岁之前在东区忠孝东路4段216巷租屋租了5年，每个月租金高达50000元。一开始他也觉得自己怎么可能买得起东区的房子，但是有一天他觉得再这样帮房东养房子也不是办法，下定决心要买房子。何笃林当时考虑自己的能力，99年先买了松山区巴德路4段东兴街口的电梯滑下，因为是7楼顶楼加盖，他以每平约20多万元，总价约980万元买下。2004年，何笃林提早把房贷还清后，他担心手头上的现金没有出路，会顿失工作的动力，开始想搬回东区。2005年，何笃林看上了敦化南路与仁爱路圆环旁的一间54平老公寓，并以每平40万元以下的价格购买。如今，该房产的价格已经上涨至每平80-90万元，潜在的获利超过100%。何笃林表示，他赚钱的动力主要来自每个月不断追着跑的房贷，虽然每次购房都让他提心吊胆，但深信吸引力法则的他说，曾经有一次他看上了一间东区商办，明知房价已经上涨，总价超过6000多万元，他有些犹豫是否应该购买，于是他将物件资料贴在房间墙上，每天不得不看到，日思夜想，最后在衡量资金状况后决定出手，果然如愿以偿地买下了那个房子。他甚至开玩笑说，投资房地产就像是养一个乖儿子，不会给你添麻烦，每个月按时给你租金，绝不会少，将房产作为养老金，如果以后退休了，每10年卖一栋也足够养老。有了这个养老金，他渐渐改变了工作心态，表示现在工作压力不大。他感慨道，从前大部分时间都在工作，待在演艺圈差不多30年，终于能够调整生活重心，现在工作只占20%的时间。何笃林在2005年购买了位于北市敦化南路与仁爱路圆环的住宅之后，才开始认真研究房地产投资。除了一处住宅外，此前他在忠孝东路4段共有3间商办出租。要知道，在寸土寸金的台北市大安区购房不易，而能够在这几年台北房价不断攀升之际，在东区搜购百货商圈购入多处不动产，更是难上加难。然而何笃林更为厉害的是，仅凭着主持电视节目《命运好好玩》，就创造出超过2亿元的身价。此外，作为娱乐圈的老人，他也积累了丰富的友谊。何笃林因在节目《命运好好玩》中展现出沉稳从容又不失幽默的专业形象，深受观众喜爱。其中与昔日合作长达10几年的郭敬淳搭档，更成为粉丝心中无法超越的经典。最令人珍贵的是，除了在荧幕上有着无间的默契外，两人在私下同样是真挚相搭的老朋友。事实上，何笃林曾在接受采访时透露，郭敬淳对他而言有着独一无二的身份。据中时电子报报道，何笃林表示，平时不仅与老搭档郭敬淳像家人一样相处，对方还是自己的紧急联系人和签署放弃急救同意书的见证人。至于为何会这样，何笃林坦言，因为家人常年在国外生活，不在身边，所以在填写相关的紧急联系人信息时常感尴尬。幸运的是，后来因工作与郭敬淳成了无话不谈的好友，从此将他视为紧急联系人。同时，当初决定在健保卡上注明放弃急救时，郭敬淳也非常支持，所以请他成为了自己的见证人之一。
死吧。何笃林还开玩笑说，当时他还决定为自己安排善终。郭敬淳则开玩笑叮嘱儿女说，要随时与何叔叔保持密切联系，做好接收叔叔房产财物的准备。尽管这个玩笑有些忌讳，但两人却毫不介意，笑得异常开心，这显示了他们之间和睦、相依为命的深厚情谊，令人既羡慕又钦佩。之前何笃林留了一套自住房，其他房产都出租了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房东，据传他的身价已超过2亿台币。然而在受访时，他却谦虚地表示，说出自己有2亿身价会被有钱人取笑，但说实话则会被网友嘲笑。虽然何笃林通过命运好好玩节目赚了不少钱，但也因此惹上了官司。据悉，因诈领助理费而入监服刑的前北市议员，因对前妻不好和出轨的传闻，最终以离婚收场。前妻在2020年上了命运好好玩节目，大谈前议员对他的不好和出轨，而节目主持人何笃林的讽刺以及节目标题暗示前议员的不端行为，前议员因此控告前妻、何笃林和节目制作人严重诽谤，但后来检方不起诉。可见作为公众人物，说话还是需要多加注意，免得惹上麻烦。如今拥有财富与空闲的何笃林过着独居的自在生活，令人羡慕不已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，大家有什么意见欢迎在评论区踊跃发言，别忘了点赞分享。